不会掉红，不会掉黄。对，放心去拍，放心去拍就对了。好了，黑油我们就过了有需要做户外染黑油的，拿这个去做，你会赚钱。为啥呢？因为它批发价是17块，17块的批发价，35块2套，35块2套，17块1套。实际上它赚钱，它赚多少呢？它一套赚2块，2块到3块的样子。为啥呢？因为它为啥要赚那么少呢？实际上它就是卖的多，就赚的卖的多。我吃个金嗓子，它就卖的多，所以就在多上面赚钱。它卖的多就赚钱嘛。你看它的销量已经4万多单了，就是因为便宜又好用才卖掉那么多。如果光便宜不好用的话，人家都会给差评，人家都不会给好的评价，它自然就卖不了那么多。2、3个月都不会变红吗？2、3个月你又要染了，宝贝。2、3个月就算变红变黄都很正常。为啥呢？因为头发干枯，头发毛躁，知道吧？你这问题问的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你说我，比如说我家里面我妈妈头发她要长这么长白头发，她下面这节那是不是变红了变黄了？不会变红，1年都不会变。比如你的长发白头发比较多，是吧？就花白的头发比较多，你不可能说每1个月都染一次嘛，或者2个月又染一次嘛。那么长的头发，他可能觉得染一次，等白头发从这里长到这里了，然后这下面全是黑头发，然后再染。那么这染过的黑头发，这一节黑头发会不会变色、变黄、变黄呢？不会，依然是黑色，依然是黑色。就算它会变红变黄，都是因为你的头发不锁色了。不锁色的情况下，毛鳞片已经不锁色了，你染什么颜色都不锁色了。这种是极少的，极少的。做美发的都懂，做美发的你们都懂。这样的是100个里面可能有那么1个，那都是属于很正常的。冬天要不要买个车子在里面剪？冬天买车子主要是你没地方停啊。南派书可以看看吗？南派书可以啊，南派书买1号链接，这梳子1号链接，1号链接的梳子。我给你把梳子点出来。冬天来了怎么办呢？我建议你们都可以染头发，因为冬天他们的头发留得长一点的。冬天头发留得长，然后他们就不怎么剪，怕冷。头发留得长就有白头发，有白头发你们可以劝你们的客人染黑油，35块2盒4包。对，就是这样1包。哎，我再把这一袋也打开吧。35块4包，知道吧？有盒子的，有包装盒的。就是7号链接去买黑油就买这个，你就这35块这样4包，4包给到你们，分量是500毫升一袋的，500毫升一袋的，自己去拍。梳子就买1号链接9块9包邮，不好用还能退。一袋是500毫升，这里写了的，看，一袋500毫升黑油。你们平时买的那些黑油可能要35、38才不沾头皮，因为它要赚你1半的价。我们是直接批发价给到你们，所以它销量很高啊。在7号链接里去看，销量已经4万多单，4.5万单了。批发价就是做批发价给你们，不赚钱这个赚钱也赚钱，他厂家赚个2块一套的样子。出了成本赚2块一套的样子，他就卖得多，然后他卖了4万多单了，4万多单比起好的才卖几百单的，他当然赚了。
是吧？他4万乘以2，他也赚8万呢，是吧？知道吧？就是这么回事。所以需要的自己去拍，批发价给到你们，质量你放心，如果质量不好，就销量没那么高。其他的我不用去解释了，也不用去多说啊。梳子要薄的，这梳子也薄，梳子1号连接不厚不薄，给你看吧，这梳子不厚不薄，剪头发刚好够用，不软不硬，齿不容易断，齿不容易断的这梳子，手柄握着也很舒服的，手柄握着很舒服。1号连接自己去拍，买粉色吧，有一款粉色就这个颜色很舒服，我目前就用的这个粉色啊，但是不是这一款，我那个在下面有很多头发渣子，我就在用它剪头发，去买这个就行了。1号连接，2包1组，对对对，像我这样的头发可以染到9到11个，9到11个，像我这样的头发染9个染11个，你节约一点是随便染得出来的。如果说染平头的话，这样一包这样染平头可以染到10几个、17个、18个、19个。如果说染很短的平头的话，染20个也是没问题的。这个打开了也能放1年啊，就是说你把它打开了又把它盖上，还能放1年多，随便放。我不相信你1年多都没把这一袋染完吧？这就是拿去你们理发店赚钱用的，理发店拿回去赚钱用的。17块的批发价给你们，理发店用。7号连接，不喜欢板梳的蓝发梳，不喜欢板梳的蓝发梳的话，就去买1号连接的这个蓝发梳，就不是板梳，就买这个也是蓝发梳，就不像大板梳，大板梳可能你会觉得有点宽，我来给你拿一下，做一下对比啊。哎，我这桌子太小了，都放不下。你看，这个梳子啊，你看大板梳可能会宽这么多，大板梳就宽这么多，可能你觉得这大板梳太宽了，不顺手，你可以用这个，拿起来又好看，沙奇卡的。你们知道有一款沙卡吗？沙卡那款梳子卖98的，卖98的，这个一样的，是吧？剪蓝发，潇潇洒洒，潇潇洒洒。买1号连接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，那要是哪个？长的吗？哎，看你嘛，反正1号连接自己去选，你喜欢哪个？它有图片的，有图片有介绍，你喜欢哪个就买哪个。讲一下3号连接的雅剪，放心拍，有去量的鱼骨剪，就是去发量比较猛的来做快剪，他们有的也喜欢用鱼骨剪，就用的特别猛的那种。我的鱼骨剪呢，但是它并不是全部都是鱼骨剪，你点进去看，我们通常用的就用去量25%的雅剪就行了，就用去发量25%的雅剪，这个就用这个雅剪，去发量25%的就行了，啊，这雅剪你们放心买，不好用的话可以退，60多块钱，便宜又好用，一把雅剪你用个7、8个月，就是你用的几率很大的情况下，像我们这样做快剪的，用7、8个月没问题。如果说你只是发廊理发店，很少用到雅剪的话，用个1年2年都没问题，完全没问题，钢材很好的，因为我们的销量很高。你就看下面这个啊，3号链接你点进去，已售多少单你就知道了，把你吓一大跳。单量不是刷出来的，你放心哦，单量都不是刷出来的，真真实实的。这把雅剪啊，看到没有？已售1.9万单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写的清清楚楚，已售1.9万单，你就照着这个销量去买就对了，宝贝，放心去拍。然后你可以点开我的头像，点我的头像，你看我已经销量多少单了？9万单。点开我的头像，你看，看到没有？已售9万单，
如果说东西不好的话，我会卖掉那么多吗？有那么多粉丝会相信我吗？是不是？所以就凭这一点，你就放心去拍就行了。采油也是多端化一步到位的，这个采油更刺激。来，你帮我把采油拿过来，你帮我把这里腾一下，然后把采油放在这里，然后把采油放在这里，那几袋都拿给我。先把这几袋放在这里。采油更吓人，你知道什么吓人吗？